小学里面我们要怎么样去把他们的视力发展迟缓提早把它化解出来，这是我们小学要做的工作。所以我们会去想训练小学的老师或是说他们的保健员，让他们能够做视力筛选的这样的一个能力。我们提供视力筛选的这些设备给他们，然后我们训练他们，让他们在平常可以在学校里面就可以做这样的一个视筛。那这种视筛在我们平地，在尤其是在台北市是做得很彻底的，但是在乡下地方我想可能没有那么普及，而这我们要去推广的。那如果说从小学我们发现他们的发育比较迟缓的话，那我们可以提早去训练他们，尤其是弱视、近视、眼视这些我们就可以很简单的提供一些矫正就可以改善了。如果说没有提供这些服务的话，他们的弱视啦或是近视、眼视可能就会造成他们的以后的眼球的发育的问题、视力的发育的问题那尤其是近视在我们平地上来讲，我们现在的国民健康局是很重视的，但是在小学的话，偏乡的小学如果没有去筛选出来，而这些近视让它发育变成高度近视，那以后视网膜也会有问题。